这三个暗号表示女人想爱你。女孩子都是害羞的，她喜欢你就会有她的方式表达或者暗示，而不是光明正大的和你说我喜欢你。如果明白女生有这种表现，大部分都会顺水推舟，而不知道的呢就会错过。下面我就给大家盘点一下女生喜欢你的暗示方式，希望能够帮到你，错过了没关系，但千万不要不知道哦。一、摸头发和咬你。一个女生在你面前摸头发，代表她想把魅力和气质给你看，吸引你的注意，而不是卖弄风骚。这意味着想让你和她交流，因为女孩害羞，她在等你表白。还有就是咬你，如果她咬你，希望你不要责骂她。最好的方法是当她咬你的时候，把她的头抱在怀里，此时此刻你们的感情将会升温，越咬越深，她越爱你，你在她心中越重要。其实这是大多数女孩喜欢男孩时最流行的做法，女孩子的法宝。啊，跟你过不去，故意刁难你。生活中什么最麻烦？80%男人会说是女人，没事和你斗嘴，和你吵架，针对你，有时脾气暴躁，只要你不生气，他就会一直跟你过不去。例如你和一个女孩聊天，她看到时会嫉妒，会为难你，拿你发泄委屈，看着聊天记录等等。记住，不要责备她，她喜欢这样跟你过下去，其实就是喜欢你，没有你的生活过不下去。女孩的第二招，不排除对你的恶意行为，但你要分辨当时的情况。三、身体之间接触次数增多。跟你在一起，她会觉得很安全，主动靠近你，手臂之间偶尔会有摩擦，不是故意的，而是有意的。你要知道她是什么意思，一定要鼓起勇气，大胆多去接触几次，因为她在等你采取主动。女人对男子的积极身体接触或警戒，因此我们必须坚持被动原则。女孩第三定律，你们俩在一起身体不接触，那怎么能行呢？